中抢好康，同时也可以推台中观光。好，看人大台北地区的周边公园的生活机能，台日现在要跨海合作，在三重打造日式住宅，从开发到空间设计都是由日本团队一手包办。除了日式美学之外，在住宅周边还紧邻捷运站，坐拥生态景观公园等等。而日本业者也特地来到台湾出席发表会，希望用日本的和风可以结合现代的精品美感与质感，搭上交通以及生活上的优势，也吸引更多购物族，可以创造水岸生活商圈。